你会觉得印身份证正反面明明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可是却超级麻烦，或者是 PDF 文件要转档啊、电子签名之类的，非常痛苦呢？今天呢，要来跟大家介绍一款自带 AI 的 PDF 软体，叫做 UPDF。我觉得它真的是市面上功能最全面的 PDF 软体哦。主要呢，就是它的界面真的非常好用。以前呢，我常常觉得 PDF 软体为什么那么难用？它为什么不能像图片编辑软体那样子比较直觉？例如说，以前要在 PDF 上面修改文件，我还要先把它转档成 Word 才能改，是不是超级麻烦？那这款 UPDF 呢，真的完美的解决了这些痛点哦。例如说，编辑啊、云端签名啊、档案转档啊、跨装置云端同步，这些都超级好用，而且非常直觉。而且现在呢，竟然还加入了 AI 功能呢。就大家应该多少都有用过 ChatGPT 吧？就是 UPDF 里面现在也内建了一个很像 ChatGPT 的 AI 在里面，那你就可以透过非常简单的问答的方式，请它来翻译啊，或是摘要。例如说100页的论文，就可以非常的快速得到一个重点哦。所以呢，如果想要在 PDF 文件处理上面节省时间，不想要花太多心思在转档这种无聊的事情上面的话，请继续看下去哦。那首先第一个重点功能呢，就是文字编辑功能。我们现在看到画面上面呢，就是 UPDF 的界面。那我自己非常喜欢 UPDF， 就是它可以直接修改 PDF 的内容哦。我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现在把它丢进来，然后呢，我切到编辑 PDF 这个画面，我就可以直接在里面加字或是删减字。例如说，我这样子就可以直接修改。有没有超级神奇？以前呢，我们都觉得 PDF 它就是固定那个样子嘛，哪里会知道有这种可以直接修改 PDF 的软体呢？就以前真的要先转到 Word 之类，就是转来转去，就是头都晕了这样子，超方便吧？那接下来呢，如果它今天是一个你要填的一个报表，然后你是要覆盖你的字上去，就是另外叠字上去的话呢，你就是可以新增文字方块。它在注释这边，然后选择文字，然后你在这边呢就可以输入你的姓名。所以呢，就是看你今天是要修改这份文件，或是你要填它的表单，就是有不同的功能这样子。那另外呢，它的注释功能也非常的完整。例如说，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一排，它上面呢有荧光笔，就是你可以选择荧光笔的颜色，然后呢把重要的地方画起来。然后另外呢还有底线啊，然后删除线，我们也可以来玩玩看。然后底线的部分就是真的蛮方便，而且它会自动帮你对齐，你就不用自己在那边怕画歪这样子。然后例如说你想要画画啊，去圈选一些比较重要的地方，你也可以直接这样子圈起来，就是利用这个铅笔工具，你也可以去换颜色，不同的颜色，然后例如说画一个箭头啊，去标示之类的。那接下来我们来讲到它签名或盖章的功能。我现在呢，真的99%的文件都是用电子签名哦，而且呢，这个 UPDF 它要制作签名档真的超级容易的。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要如何新增哦。就是在这个注释这边啊，它上面有一个签名，就是最右边的这个钢笔的符号，然后这边就可以新增签名。那它新增签名呢有几种方式，就是按这个图片的符号，它里面可以让你用键盘、滑鼠或是触控板来签名。那这些呢都不是你真正的签名哦。如果你想要真正的签名的话，你可以直接上传你的签名的照片，这也是我最喜欢的一个功能之一。就是例如说，你今天就签名签在白纸上，总之呢背景要非常干净的把它签下来，然后我们把它上传到电脑之后，我们就在这边选择这个签名档。然后例如说它现在是这个样子，对不对？仔细看好咯，我按裁切。它就会自动帮它去背，超级方便。你知道以前我都要怎么用吗？我要上传这个签名的照片之后，我还要自己去背，我还要去 Photoshop， 超级麻烦。然后现在呢，这个 App 就是非常方便的，让你可以建立你自己的签名档。然后例如说这样子，然后我就建立。接下来呢，它就会有点像一个印章的概念，就可以把它加在任何的地方，然后你也可以去移动、缩小或是放大。那印章呢是同样的道理，就是你就把，例如说公司的印章，把它先盖在白纸上面，然后把它拍下来，然后上传到上面，它就会自动帮你去背咯。然后接下来呢，我们来讲图片编辑的部分。之前呢，真的超多人有留言问我说，到底要怎样让身份证正反面同时出现在同一张 A4 纸上面呢？现在就来教大家如何编辑，而且只要用你的手机，超级快速的。就是例如说，你今天可能保险啊或者银行要用到的话，这一招真的要学起来。就是我们先打开 UPDF， 然后你新开一个文件。这个空白的文件新增起来，然后点进去，然后在最上面的工具栏第2个就是加入图片的这个按钮，最下面呢，我们来看到下面这一排，这边就有一个图案，有没有？它里面就有一个 scan， 就是扫描的意思。那假设我们今天身份证就是这一张好了，然后它会有一个蓝色的图。那这边我们先扫完正面之后就按 Save。那在这个画面，我们先来排版哦，就是我们可以先按住这个绿色的部分，然后让它旋转90度。例如说，我们身份证是这个排版，那我们就可以把它缩小。
然后把它排到右上角。补充一下，在手机版上面，其实你只要长按这个 UPDF 的 App， 它就有一个扫描的按键，你就可以直接扫你的身份证咯。好，那排好之后呢，我们再一次点选第二个这个图片的按钮，里面再按 Scan， 然后我们再去扫描背面的部分，然后按 Save。假设这个是我的身份证反面好了，我就可以这样子去排版。或者是你想要大一点，你也可以自己去选择说你到底想要多大的身份证的版面，这样子都没有问题。然后在这个画面呢，一样你就是可以选择分享，然后传给你要的联络人。例如说这边呢，我们就按上面的下拉选单，这边就有一个 Share， 然后先 Save 之后。这边就可以选 Line， 然后传给，例如说你的保险业务员之类的，非常方便吧？而且呢，它就是会用 PDF 的形式传给那个人，所以有没有？我刚才说这个 UPDF 它的使用界面真的非常的直觉，它就很像结合那种图片编辑器还有文字编辑器的感觉，就是不会让你说好像要转档转老半天啊，或是编辑起来非常的痛苦这样子，完全没有这些困扰。而且跟大家说另外一个超级方便的功能，就是这个签名档它可以全装置同步。这个 UPDF 支援多少的装置跟大家说一下，就是有 Windows、Mac， 然后手机的话有 Android， 然后 iPhone， 那 iPad 也有支援，基本上就是全部的装置基本上都可以用啦。然后你就在这个签名档的部分按这个云端有一个云的标志，点下去呢，它就会跟你所有的装置同步了，超级方便吧？例如说你今天人在外面，然后你有一个很重要的文件紧急需要你签名的话，你就可以直接用手机上面签呢。好，那我们现在呢看到 iPhone 上面的 UPDF 的画面，我们就按上面右边数过来第二个这个符号，里面就有一个 Signature， 这边呢就是我们刚刚上传的签名档，是不是同步装置超级方便的？你就点下去之后就可以在手机上面签名咯。而且今天更夸张的就是你签完之后，你要传给别人有没有？它不用汇出档案，你就直接点上面的这个下拉选单，里面呢就有一个 Share， 然后你先选 Save， 它这边就会直接让你选 Line。然后在这边呢，选你要的联络人，就可以把这份签好的文件传给他喽。好，那我们再回到电脑上面，例如说你今天签好这份文件，然后这份文件非常非常重要，你绝对不能弄丢它的话，要怎样在上面备份呢？就是它这里面呢，其实有内建一个云端同步的功能哦，就是它一样可以同步到你其他的装置。那要怎样开启呢？就是你先点选上面的档案这个选单，然后里面就有一个保存至 UPDF Cloud， 按下去之后呢，它就上传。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在手机上面看。在首页的地方就有一个 UPDF Cloud 的资料夹，点进去它就会出现在这边咯，是不是非常好用呢？接下来下一个呢，我们来讲页面还有转档功能。平常例如说我们要分割 PDF 啊，或是合并 PDF， 甚至是转档到 Word 之类的，是不是都头大，就是头痛这样子？那在 UPDF 里面也是非常的简单，就是你进到这个组织页面的画面，例如说你想要合并之类的话，你就可以选这个插入，它就会让你选其他的档案，或者是你也可以插入空白页面之类的也可以。另外呢，还有分割的这个选项哦。分割里面还有不同的分割方式哦，例如说你要在哪一页分割，或者是你想要按照不同的档案大小去分割，这边也都可以选择。那在转档的部分呢，我们先进到阅读器，就是最上面的这个按钮之后，右边就有一个转存 PDF， 它里面就有非常多格式可以选择，例如说最基本的 Word 档啊，或是 PowerPoint 或是 Excel， 它里面还有例如说影像也很常用到，在这边都可以选择。例如说我们想要存成影像，然后里面呢一样可以去选择页面啊，然后影像的格式，然后就可以按转存。就是它的支援程度是真的蛮全面的。那接下来我们要来介绍 UPDF 它的 AI 功能。虽然 UPDF 它的 AI 是要另外加购的，但是我觉得在阅读大量的文件，例如说你要阅读那种硕士论文之类那种很夸张的长度的文章的时候，其实非常好用。主要呢就是现在市面上的 AI 工具大部分都是要你自己上传到网站，有没有？那这个 UPDF 呢，你就是可以本地直接阅读，就不需要另外处理这样子。然后呢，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的使用方式。它使用起来真的非常的直觉哦。例如说，你今天要翻译啊，或是总结之类，你就直接把你想要的文字选起来，然后这边它就有一个 UPDF AI 的工具。然后，例如说你想要总结，你就点一下这个。当然呢，它现在可能是这个简体中文，但是之后呢，我们会来示范怎样让它出现繁体中文哦。在翻译这边呢，它就会有繁体中文，我们点这个。所以这个翻译工具呢，也是非常的简单。然后再来第三个呢是解释，就是可能在跟你解释说这一段他在讲什么，它跟翻译有一点像，但是可能会用让人比较听得懂的方式跟你解释说他在讲什么这样子。那如果你今天需要全文翻译的话，它这个按钮会出现在这个阅读器的最右边这个选项，按下去它就会帮你做一个全部的翻译。
好，我们来试看看。哎呦，它会直接绘出另外一个 PDF，好紧张哦！哇，它翻好了，好酷哦！而且它会把就是翻译完的东西直接配在原本英文的相对应的位置上面。所以它就是，例如说你把一本书丢进去的话，它就是整个帮你翻好，然后排版也都一模一样，有点吓到了，有点吓到了。来看看它翻译的品质如何。我大概看了一下，它的用字就真的是论文那种比较难消化的文字，也合理啦，合理。那接下来呢，我们来讲到 AI 的另外一个用法哦。其实它有另外一个视窗，就很像 ChatGPT 那样子的用法，它就在右下角的这个标志，点下去呢，它就会出现这样子一个视窗，然后它上面有一些现成的按钮，例如说刚刚我们用过的总结啊，然后翻译啊，或者是它上面有新增一个这个生成思维导图，它其实就是心智图的功能。我们来用看看，哦，它出现这个心智图了，而且呢，它会让你看到这整个生成的过程哦。我觉得把这个论文做成心智图，它有点像是在整理重点啦，让你比较快看到哪一些章节有哪些内容，或者是你今天可能是你的课本把它丢进来的话，你可以很快的去查询不同的章节在讲什么。因为以前在做学生的时候，有一个很大的困扰，就是你会，例如说你想到某个章节的内容，但是你不知道它的出处是在哪一章，那可能看这种图就会非常快速找到你要的那个章节这样子。然后现在呢，因为100多页实在是真的太多了，所以它的心智图就不断的生成下去。那心智图呢，其实最主要就是把原本非常枯燥啊，然后很无聊的这些内容，把它转化成这种图片式的感觉，让你比较有视觉上的刺激哦。例如说，它就是有这样子树状的感觉，让你知道说哦，哪些是章节标题，哪些是内容，或者是它这个章节延伸到了哪些点，你都可以很快的抓到这样子。那这种形式呢，非常适合用来做笔记或是刺激你的创意哦。例如说，你上课有做笔记的话，就可以搭配这个心智图来复习，可能会更加分哦。那我们再回到刚刚这个 AI 视窗，那我觉得这个视窗呢，我们还没有讲到它最厉害的部分，因为我们刚才都是在玩现成的这些按钮嘛。它这个视窗呢，其实是可以做到很多事情。例如说，我可以请它一边翻译一边总结，然后又帮我做心智图，它可以3件事情同时做。我们先切回到英文的这个论文的版本，然后再来用一次这个 AI。就像这样子呢，我请他帮我翻译之后做成结论，然后可能有指定页数，他就可以直接帮我同时执行这2件事情哦。然后，例如说呢，你也可以问他这个文件里面的一些问题，例如说，我问他说，他对于 AI 的看法有哪些，他就可以帮我整理出来。所以你可以把它想象成真的就是一个独立的 AI， 然后你可以跟他针对这个文件里面的内容去做更细部的讨论。所以它的用途其实是非常广的，就是你可以去想说，你今天需要处理哪些部分，你就可以请他处理这样子。这个功能呢，就是对于阅读大量文件，然后非常长篇的那种文章，帮助会非常大。或者你今天可能要看一本电子书啊，你就是直接把它丢进来，然后你可以快速的了解说这本书在讲什么，或者是哪些章节你是非常有兴趣的，可以帮你节省非常多的时间哦。那最后呢，我们来讲到装置支援还有云端同步的部分。我们刚才呢有稍微介绍过它支援哪些装置嘛，就是电脑的部分就有 Windows 还有 Mac， 然后手机的部分呢就是 Android 还有 iPhone 都是有支援，然后 iPad 也可以支援哦，所以基本上就是全家餐啊，大部分的装置都是可以使用的，而且直接在 App Store 就可以下载了。而且更夸张的就是它有网页版，例如说你今天可能出国，手机弄丢了，突然要签一个什么东西，你就可以直接用网页登入账号，但是你当然要记得你的账号密码，然后你就可以在上面取得你的云端文件咯。所以呢，记得在电脑上面编辑你的文件的时候，每一次都要在档案里面这边选择保存至 UPDF Cloud， 它才会在你的所有装置上面同步。然后刚才我们提到的那个签名档，也记得要按那个云的符号，它才会全部都一起同步这样子。所以整体来说呢，我真的觉得这个 UPDF 非常好用，尤其是在签名的部分，不管是要新增签名档啊，或者是你要电子签名，都超级好用的。然后另外呢，如果你要阅读文件的话，这个 AI 也非常有帮助。我觉得主要就是帮你节省时间啦，就是你不用再花费更多心力去转档啊，或是想那些格式，或者是你要改 PDF 又要搞老半天这样子，它真的可以帮你节省非常多的时间。好，那我们今天的教学就到这边，欢迎告诉我你使用起来的感受是如何，或者是你有任何问题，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区告诉我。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